你好。你说很高兴我能够遇见你，想要躲在你的旁边亲吻可不可以？我瞬间激动到我不能自已，写一首诗寄给对你情人。可惜我没在那个时候遇见你，否则我努力我的百岁啊，就刚好爱你一整个世纪，被我抓在手心里的秘密，总有一天亲手交给你，再行不通我就要穿越回过去，刚好